大家好，我是小甜心。现在呢，在香港大浪湾海滩，天气好，阳光明媚，蓝天白云，沙滩风景真美啊。请注意，这地点是公众地方。This is a public place where a person must wear a mask all the time. Offenders are liable for prosecution. 各位旅客请注意，本班的救生员服务现已停止。为安全起见，请勿下水。各位游泳人士请注意，泳滩的救生员服务已经停止。为安全起见，请不要下水。May I have your attention, please? Lifeguard services on this beach have been suspended.海滩上呢，有教练在教学生们如何水上滑板啊、冲浪啊，大热天的学得很认真呢。沙滩上到处都是帐篷、太阳伞啊，大家都在开心的晒太阳呢，或者是去海水里游泳。这个小朋友刚玩水回来呢。大家平时忙忙碌碌的，有机会出来海边放松心情啊，挺惬意的。大家游完泳呢之后呢，还是要戴口罩的。好了，谢谢大家的支持，喜欢的点个赞，点个关注，来波强烈推荐吧，下期见，拜拜。